大家好，我是阿罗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聊我们的大家都非常喜欢的一个柴犬币啊。整体的来说的话呢，这两天的话呢，比特币啊，横盘啊，但是呢，整体来说都没有涨，所以的话呢，大部分的一些币种呢都涨累了啊，涨累了啊。那么呢，反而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柴犬币。那目前来说呢，柴犬币呢属于一个什么？属于一个叫回调的这么一个阶段啊，回调的一个阶段。最高的时候呢也是拉到了0.0081，现在回调到了76啊，76。那未来的话呢，我个人觉得我们的柴犬币呢依然还是有机会啊，直接抹掉一个零啊，再涨个30%，我个人认为还是有很大的一个机会的啊。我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现在暂时性的回调，是因为很多人赚到钱了在出场啊，反而是别人出货的时候呢，我们去接手啊，我们去入手就对了。而且的话呢，比特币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比特币也是目前来说从34000在维持，现在又爬到最高爬到35000啊。个人觉得比特币还是有机会啊，继续往上涨，干到38000啊，机会还是很大，因为现在已经达到35000了吧，对吧？那么呢，跟着大盘的影响呢，我们的柴犬币呢也会慢慢的在抬升啊，未来肯定会抹掉一个变成0.00001，对吧？再涨个30%呢是很大的机会的哦。而且的话呢，目前来说呢，从数据上来看呢，确实有大批量资金在出场啊，但是也有一些人在加啊，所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炒币啊，一定要向逆向而行，对吧？别人别人卖出，我们就是叫接手，对吧？别人卖出我们接手，别人买进呢，我们就出手啊，也就这么说啊。而且的话，柴犬币目前来说，它没有太多的一些新闻，对吧？只有一些之前的一些利好，对吧？只有之前的一些利好，有很多机构在囤币啊，囤币。那未来的话呢，柴犬币还是有很大的一个机会啊。大家一定要是趁现在啊，它涨累了啊，回调的时候啊，入手就对了啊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别人卖出啊，我们就接手；别人买入，我们就卖出，对吧？一定要学会反向操作啊。现在是入手比较好的一个机会啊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来看整个大盘的行情，比特币啊，整个大盘的强烈的买入啊，非常强烈买入，也就大盘会涨得很猛。那未来的话呢，比特币的话呢，还是有机会干到就是38000啊，38000甚至40000都有可能哈，因为有大批量的资金已经在进来了啊。从这里可以看得出来呢，最大的一笔是8个多亿啊，还是很猛的啊。未来比特币还是有可能会涨到38000啊。那比特币涨到38000呢，阿罗这边呢给大家推荐一些不错的一些币种啊。这个是阿罗老师的会员社区，社区里面呢，如果比特币真的涨到38000啊，这里有很多每天都很多资讯啊。如果未来比特币涨到38000，那么我们的柴犬币、狗狗币、Luna、CJ 都是可以买的哈。还有我们马斯克地点、香港朋友 IT 等等啊。以下的14个币呢，都是根据大盘上涨的，大家如果想买也是可以买入的。因为未来比特币涨到8这币可能就翻了好多倍啊，大家可以进我的会员社区跟着我们一块做单啊。另外，阿罗这边还有一个做土狗的社区，如果你想进来跟着我们做土狗也可以啊，这里我们也会推荐很多的土狗啊。那怎么进社区呢？那就可以私信阿罗啊。这里的话呢，就是阿罗老师的一个联系方式在这里啊。大家可以通过以下的联系方式找到阿罗啊，就扫码啊，在我的微信啊、钉钉电报啊，都是可以找到阿罗的哈。你只要进我的这个社区，我这边都会推荐10个以上的优质币给你，还送你一套价值9800的开线课程啊。好了，如果说有会员想今年跟着我是赚到钱的哈，这个会员给我赚到30多，还有会员给我赚了2万多美金哦。好了，如果你想在社区跟单的话，那就私信阿罗。那关于柴犬呢，我大概就讲这么多。